现在测的是新款的集合 A18S 加，公里数呢1400公里。新能源电池的测试呢，之前是没有一个标准的。之前我用电动狒狒花了很长的时间去制定这个标准，因为它很多东西跟测燃油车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建立了自己的数据库呢，哪台电车动力强、续航长、充电时间短、衰减慢，数据出来呢一目了然。这是一个全网最全的测试，包括性能、衰减、充电时间、刹车、续航等等这些硬性的指标都测完了。为什么制定那么齐全的测试呢？因为新能源电摩的质量呢参差不齐，电车呢调动力是很简单的，有些为了性能宣传可以把动力调得很高，但是呢续航短、衰减快，连续测几次100公里加速，动力就被限了20-30%都有，而且大家在试车的时候是根本试不出了。所以有了测试的标准之后呢，数据出来后呢，好坏一目了然。这台车用的3电规格和我的电动狒狒是一样的，而电功率5000瓦的水冷电机，最大功率呢12.5千瓦，而且我还拉上了马力机。视频后面会分析到，电池呢2颗69伏32安呢，不仅加速一样，就连极速都一样，还有仪表啊、按键啊，有很多都是通用的，只是2台车的车型定位不同罢了。而A18呢更加偏向于实用些，而电动狒狒呢更加偏向于玩乐些。最终呢，这台 A18S 加测出 9.9 秒的100公里加速成绩，和春风的电动狒狒没多大差别。市面上呢还有2台热度比较高的电车，一台呢是9号，一台呢是小牛，有机会会测到你们的。测电车呢必须要测动力衰减情况，也就是当电车电量低的时候，控制器呢会根据你电池和电机的配置，以及电池电机的温度，从而呢来限制性能以延长寿命。这个怎么理解呢？我用最简单的例子来说明一下吧。这条线呢，就代表工程师调车辆的极限。这个呢是电池的极限，这个呢是电机的极限，这个呢是控制器的极限。也就是说，控制器的极限要高于这些极限。如果你3电的规格，电池、电机、控制器3电的规格远远高于标定的车辆的性能指标呢，比如说到这里。用我们摩托话说，你设计的极限非常高，给你们使用的极限非常低，所以这样的配置呢，衰减是很小的。但是小的一些电摩厂呢，它会设置的极限很低，很接近，甚至会超过3电的某一项指标。特别是改装电池的领域，它调车的性能呢，远远超过电池的指标。这样调呢，续航比较短，而且电池很容易衰减高温。有些呢用规格更高的电机，然后电池也升级了，然后把整个指标也提升了。这剩下来呢就是控制器限制了，因为控制器的规格也没有得到提升嘛，但是你又想性能进一步提升，所以说很多出现炸控的，就是这个原因了。好，现在继续回到218这台车。80%的电量的时候，0到50 2.8秒，0到80呢 6.0 秒。60%的电的时候，0到50呢 2.9 秒，0到80呢 6.3 秒。40%电量的时候，0到50呢还是 2.9 秒，0到80呢 6.4 秒，差别呢还不是很大。20%的电的时候，0到50 3.0 秒，0到80呢 7.2 秒。基本上是电池电量低的时候，放电速度会变慢。这个支架呢是我用来夹测速仪的，带双头夹紧和旋转呢，在我橱窗里面都可以找得到。接下来测试最重要的一个性能指标，续航，而且我选择用3种不同的速度去测续航，分别是40公里、60公里和80公里。现在表显小气里程表已经清零了，手机 APP 也开始计时，以40的速度从100%的电跑到5%的电，到底能跑多少公里呢？现在是下午的2点28分，电量显示呢70%，已经跑了53.9公里，而 APP 显示呢跑了55.03公里，平均速度呢是36.97。而跑到还剩5%的电量的时候，仪表显示跑了172.1公里，而 APP 呢显示跑了175.67公里，平均速度为36.6，怎么比我测电动狒狒的要高出接近20公里呢？我分析呢可能有几个原因。第一呢，它是最新的版本，电池和控制器和电机呢匹配的更加好一些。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轮胎的规格，集合是前100后120，而电狒狒呢是120和130，轮胎更加宽大一些。我们以60的速度匀速巡航测向的续航看，同样跑到还剩5%的电 ，APP 呢显示跑了124.65公里，续航呢同样也要比电动狒狒要高一些。
包括以80的速度匀速巡航也是一样。仪表显示跑了87.3公里，而 APP 呢显示跑了89.2公里。为什么平均速度很慢呢？为66.7公里。因为电量显示小于14%的时候，它的极速已经一直在往下掉了。到5%的电的时候，极速已经小于50公里了，同样比电动狒狒续航更加长。这个时候呢，风阻就要算上去了。这台车呢是属于踏板车，有导流罩的，以80的速度跑的话，风阻肯定小于电动狒狒的。这个时候就有人说了，风阻有那么大的影响吗？我们去找一台踏板车，极速刚好能达到80的，巧合呢 6.1 千瓦能跑到92左右，那么跑到80也需要 4.2 到 4.5 千瓦，也就是说80的速度下有4千瓦的功率在克服风阻，加之轮胎的阻力也更加小，所以续航肯定是比电动狒狒有优势的。接下来测试的是同样重要的充电时间。为什么制定从 20% 充到 80% 呢？而不是充到 100% 呢？因为你即使用的是快充，充到电池的电量越接近满的时候，它充电的速度和慢充就差别不是很大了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当一个停车场比较空的时候，你同时进10辆车，它很快就能停好。当停车场的车位接近满的时候，你同时进10辆和进2辆，它的区别不是很大了。电离子呢也是一直在找位置的，所以制定了大家最常用的充电情况，从 20% 充到 80%。好，5点50正式开始充。屏幕充电的指示灯亮了，说明已经在充电。时间到了6点50的时候，充到了 50%， 1个小时充进 30%， 到7点48的时候充到了 80%， 从 20% 充到 80% 用时2个小时。这个时候就有人问了，那集合 CT Sport 只用 1.6 个小时呢？因为电池的容量不一样，而且集合 A18 的续航几乎是它的2倍，而且极速也要高得多，所以还是要综合分析。现在测的是 A18 的刹车部分，因为电摩呢一开始给我们的印象，刹车啊、轮胎、车架、稳定性啊这些指标呢都是远低于摩托车的，所以电摩的刹车、减震、车架必须要测。最终这台车60到0的刹车距离是 17.5 米。轮胎呢配的是抓地力比较强的马吉斯轮胎。还是这样，当我全力捏的时候，它给的制动力只能给到那么多，但是我刹停的时候，它还能给更多的制动力。也就是说 ABS 一直在控制它的制动力，它轮胎的极限跟刹车卡钳制动力的极限远远要高于 ABS 的极限，太保守了。我测过很多车，有好几台车都是这样，包括 KTM RC390也是这样，它刹车成绩可以更加好的，关掉 ABS 或者是 ABS 它的逻辑给的极限更加高一点的话，它的成绩会更加好了。如果呢你不捏出 ABS 的话，它制动力明显比老款的要强一些，就是因为 ABS 它还是跟老款一个水平，并没有因为卡钳的制动力提升啊、轮胎的抓地力提升啊，比之前要更加优秀。因为 ABS 只能给你那么多的制动力，你轮胎极限再高，还有你的卡钳制动力再高，它还是维持到这个水平。这个怎么理解呢？